诗篇二十三篇太美时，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不必致缺乏。第二节，他是我当初栽种所赐送，让我栽可安息的水边。第三，他是我的灵魂所想，为自己的命引导我走义路。第四节，我虽然行过试验的幽谷，也不怕遭害，因为你与我同在，你的杖、你的竿都安慰我。第五节，在我敌人面前，你为我摆设筵席，你用油膏了我的头，使我的腹背满溢。第六节，我一生一世必要慈爱，恩惠慈爱随着我。我且要出差耶和华的天中，直到永远。